我有长子面筋，我有三子面筋，我住个女人，不着难道面筋吗？穷光蛋，走。当你老了，头发白了，睡意昏沉。当你老了，走不动了，炉火旁打盹，回忆青春。爷爷，村里就剩你一个手艺人了，还会有人支持你吗？应该会有吧。支持爷爷的可以点个爱心和加号吗？我要二百万免税。哇，我们去玩吧，还能不用免税再给你我。